喜欢一回家就有暖洋洋的灯光在等待，我喜欢一起床就看到大家微笑的脸庞，我喜欢一出门就为了家人和自己的理想打拼，我喜欢一家人心朝着同一个方向眺望，快乐时马上就想要和你一起分享，我喜欢受伤时就想起你们温暖的怀抱，我喜欢生气时就想到你们永远包容多么伟大，我喜欢旅行时为你把美好记忆带回家，因为我们是一家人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缘才能相聚，有心才会珍惜，何必让满天乌云遮住眼睛，因为我们是一家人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做我女朋友吧。江总，这……不突然，赵青。不知道从哪天开始，我发现我喜欢上你了。我喜欢看你吃我做菜的样子，喜欢你在我身边。你不在的时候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想你。我今天真的忍不住了，我要把我的想法说出来。做我女朋友好吗？江董，我……喂，舅舅，你这个电话来的也太不是时候了吧？
遵纪纪顺。九九，我使劲让自己往好的地方想，也许晨晨就这么走了是一件好事，至少他可以少受很多罪。可我刚才在走廊里看见一个父亲抱着他的孩子，我就觉得我没选择做这个手术是我杀了他，我杀了我自己的儿子。张涛，你做对了，我知道这种选择对你来说是非常困难的，不过你做对了啊。小伙子，眼睛像我啊，鼻子像你。宝宝，妈妈的好儿子。宝宝，你给起个名字吧。还是你来吧。啊，那就按你之前说的，叫赵斌。好，这名字好，赵斌，小斌，对。对啊，文武斌，将来长大一定是个能文能武的人。姐，你们赵家后继有人了。是啊，乖乖，我是奶奶啊，舅老爷，爸爸妈妈，你看还有大姑姑、小姑姑，还有小叔叔呢。哦，乖乖乖乖，哦。慢点慢点。好，挂这儿挂这儿。哎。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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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妈，别说秋秋出院了啊，就是过满月的时候啊，也没见您这么张罗过。哟，是不是啊？这孙子和孙女区别怎么那么大呀？你们这两个小没良心的！哎，这次人家田里遭多大罪呀？啊，那小彬彬多不容易啊，真是。哎，我说赵青，你跟张通什么时候结婚呢？都老大不小的了，还拖什么呢？妈，你着什么急啊？我们才认识半个多月。哎，半个月，你不是早就跟他认识了吗？30岁了，该结婚了。说的也是。哎，你都恋爱那么多回了，又不是初恋，还磨叽啥呀？你以为我是你啊？我，姐，我不是那意思啊，你千万别误会。你张东最近特忙，忙着考试呢，你过一段时间再说吧。好了好了。别解释了，其实啊，我也没有想到我和袁森会到今天这一步。哎，你们还有和好的可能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哎，小青啊，哎，张东考什么呀？啊，他要考高级厨师。啊，高级厨师，你不说他毕业了吗？对呀，人家还是学士学位呢。学什么专业？学的是会计。嗯，我明白了。大学毕业，会计专业，最后又去当西餐厨师，哼，不务正业。妈，你懂什么呀？这叫追求梦想。啊，追求梦想。是啊，一个个都追求梦想。哎，年轻人呐，都追着梦跑啊。姐，怎么了？又在替赵磊担心呢。是啊，赵磊这次找到他想做的事情，又能坐车了，我真的很高兴。可是，我听说玉树那边还挺艰苦的，他再伤着怎么办？再病了怎么办？姐，你这就是杞人忧天了。当志愿者又不止他一个，我觉得呢，这次是个好机会，让他下去锻炼锻炼。啊，要不然老陷在自己那小圈子里，他不食人间疾苦啊。你说的对，可是啊，我总是觉着
要替他担心，不想让他离开我的身边啊。哎呀，这次啊跟上次那自驾游不一样，这回是有组织的。哎妈，啊，那您别说哈，您这搞得也太正式了吧？您不是说就光家里人聚聚吗？这怎么还弄请帖呀？我觉得呀，家里好久都没热闹了，这次借这个机会把亲朋好友都请来，热闹热闹。夏佳佳，夏文杰，哎妈，您这我喜欢佳佳，夏文杰，过得去就行了。但愿如此吧。这是累着了，你当心点。老毛病又犯了。哎呦喂！歇会儿。姐，我带你去个地儿吧。干嘛去啊？咱们放松放松去。咱们听戏去。妈，听什么戏啊？哎，咱们去做 SPA 吧。SPA？ 我知道了，听人说过，就是泡那个花瓣浴。对对对对对。哎，啊，哪儿啊？就在三里屯啊，那个汉方百草集 SPA。哦。哎呀，算了吧，我下午有事儿呢。哎呀，你就去吧，就当陪我妈了啊。我，你去吧。不不，咱这还没弄完呢，收拾完再去啊。舅舅在家呢，舅舅能收拾。好了好了，你们都去吧，这儿我来收拾啊。去吧去吧。舅舅辛苦你了啊，我们去了，等等啊。慢点慢点，等等。哎呦，一个人。好久不活动吧，还是有点累。那是，你得看跟谁打了。你跟我打能不累吗？我这是让着你，还看不出来吗？我跟这待会儿吧。好。小磊，嗯，你知道爸做了这么多的项目，为什么最后把家定在这儿了吗？不知道。这项目花了他不少的心血。看，每栋房子都是依岛而建，全都是岛屿水景，可以说把社区景观做到极致了。哦，对，爸说过他要做什么中国最有价值的地产项目，然后打造一个最舒适的居住环境，就是这意思。不过这些都是次要的，因为这儿有水。俗话说，上善若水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嘛。那爸怎么不去做矿泉水啊？哎，爸还就是咱们家的矿泉水，可以滋养咱们家的人。流水才是活水，人也一样。生命不止，奋斗不息。你上回自驾游那次，爸没拦着你。要是爸还活着，他还会这么做的。上次呢，也算是一个意外，你也吃了不少的苦，也长大了。这回啊，你自己多加小心，遇事别冲动，先保护好自己，才能帮助别人。谢了。欢迎光临百草集，啊，您几位啊？我们三位。好的，这边请。我还是第一次来这种地方。不会吧？哎，你没来过 SPA 啊？每天下了班就回家，哪有这闲工夫？看来当女强人注定要错过很多生活乐趣啊。姐，没事，我一样一样帮你补回来啊。我没你这种乐趣不过的也挺好的嘛，用不着你同情我。嗨，我这是关心你呢啊。好了好了，到了这儿还斗嘴。大夫，你再给他好好看看，我觉得他体温比上午要高，他肯定是生病了。我今天已经检查几遍了，赵斌的身体啊非常健康，明天出院绝对没问题，你放心吧。那好吧。哎，大夫，不好意思啊，麻烦你了，我老婆可能有点太紧张了。没事儿没事儿，我可以理解。不过啊，我给你个建议，他出院以后呢，你一定要找一个人帮他带孩子，不然呢，他这个精神和精力都会受不了，容易产生抑郁。好，谢谢。没关系。Thank you.
干什么啊？啊，我看你睡着了，抱着孩子怕你不舒服。啊，没关系的，他在我身边，这样就好了。田丽，我妈说等你出院了，她过来跟你一块照顾孩子。不用，我自己一个人可以带孩子的。哦，那咱们请个保姆。我不要不相干的人碰我的孩子。我只要像现在这样，你也在我身边，他也在我身边，这样就比什么都好。好，我们三个在一起。哎呦，你可算来了，妈都跟我唠叨半个多小时了。唠叨什么呢？你的婚姻呗。我的婚姻啊，就不用你们操心了。听，又来了。哎妈，我跟他可不一样，到目前为止我好歹还拥有着。我告诉你们啊，女人到这个年龄还是需要家庭，需要婚姻。你瞧咱们家多好啊，回到家热热闹闹的，儿孙满堂。那夏文杰家一点意思都没有。哎呦，妈，好了好了啊，我毕竟还没离婚呢，您别跟我说这些了。哎，我又想起来了，赵涛第一次失恋的时候，妈那轰炸式的安慰。没错，哎，我还想起咱妈那轰炸式的打击呢。我交哪个男朋友，她都说不好。怎么，你们都嫌我烦了是吧？听听这个，什么呀？杂志，也是关于写婚姻的。哎，妈，求您了啊！您别写的可好了，听着啊。我们处在一个无理由离婚的时代，婚后的沉默令婚姻崩溃。但是，妈，我先去打个电话啊。你瞧瞧他，不听拉倒。可以，这个咱们婚姻字典缀一下啊。喂，那，你今天没空啦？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不是没空，我今天下班会特别的晚。我挺想你的。昨天晚上不是刚见吗？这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开车，我不放心。这样，明天一早。那我等你啊，说好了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哎，咱妈呢？我使了一招啊，把她给吃走了。什么招啊？做那个汉方玉肌体膜去了。说这种体膜呀，可以防止皮肤的衰老和松弛，特适合妈。姐，你这招真高。哎呀，前所未有的放松啊。哎，嗯，你刚才跟谁通电话去了？啊，谁呀？得了吧，别装了，你们家张东吧？你又像初恋那时候一样，一天24个电话，一次50分钟，商量约会了吧？我就是想跟他说说话。你嫌你话说的还不够多呀？跟我和妈说了那么多了。他说什么？没说什么，他就说今天晚上下班太晚了，怕我去找他不安全。他说明天来找我。哇，真够体贴的啊！你呢？我听了高兴呗。哎，不过我还是想去找他。那就去呗，您难得主动恋爱一回，尽兴点啊。再找找初恋时候的感觉。回味一下青春时代。我跟你说啊，今天那工作我记得你们帮我改过了，以后这可得注意啊。对。哎，张哥，有福气啊，嫂子又来接你了。哎，张哥，你的高级证考完了，就该结婚了吧？事业爱情双赢啊！得，别打岔了，跟人聊点吧。我们走了，张哥啊，张哥，明天见啊。哎。不是说是明天见吗？我想见你了，不行吗？当然行。我是觉得这么晚了开车不安全。车停哪儿了？没开车来。没开车？嗯。为什么呀？我想找一下初恋的感觉啊。
抽脸的感觉。那好，那咱俩得拉着手走。来，给你找找初恋的感觉。我觉得一个人的初恋是很珍贵的，别说是20年、50年，就算是80年再想起来，也照样的甜蜜。对，那你干嘛不跟我说说你的初恋呢？我的初恋，我的初恋简直就是一场噩梦，有什么好讲的？哎，你这可不公平啊！那我的初恋你是了若指掌啊，到你就不用说了。男人和女人本来就是不公平嘛，我们女人没力气，你们男人有力气，所以就要出苦力啊。女人呢有心事，所以就得有秘密，这是从母系社会就传下来的，不可更改的啊。所以后来我们男人才揭竿而起，所以现在就得镇压你们。哪里有镇压哪里就有反抗。你现在就想反抗了？干什么？赵强，你冷静啊。赵强，哎，喂，你好。哎，赵磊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么晚打给你。哦，是这样，玉树那边急需人手，想要我们提前几天过去，所以我们明天下午1点钟就出发。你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去？算了，我还是跟大家一起走吧。哦，是这样，啊，那也没关系，你可以跟后边运送捐赠物资的人一起走。那明天火车站见。嗯，那好嘞。就眼看看长得像谁呀？看看，哟，多漂亮！啊，漂亮漂亮！妈，你们这弄这也太夸张了吧？我们欢迎小赵兵回家吧。对呀，对对。哎，让姑姑抱抱吧，姑姑抱抱。哎，我儿子饿了。啊，那到房间喂奶啊。慢点，慢点。哎妈。慢点，哎呦。来，球球。怎么了他？慢点啊。田里他怎么了？哦，没事，大夫说他现在这样很正常，估计过一段日子就好了。那就好，要不你们搬过来住吧。妈，田丽她还是想自己照顾孩子。她这样行吗？先看看吧。好，只要你们需要，我随时都有时间。要不我搬去你们那儿也行。嗯，知道了，妈啊。尚东，这真是你做的？嗯，真不愧是高级厨师，太美了。阿姨，您先别这么叫我，我还没考上呢。一会儿您先尝尝怎么样？我保证啊，等您过生日的时候，一定做个更好的。好啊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哦，对了，尚东，赵磊的事儿，我得谢谢你。嗨，阿姨，那是人家赵磊自己要努力。跟我没关系的。哎，赵晴没跟你说啊？啊？哦，那个，张东，你去跟我姐他们打个招呼吧，一会儿我就过来。哦，那阿姨，我先过去。妈，我没跟张东说，我不想一辈子都住您这儿。我这不是为你好吗？你租那房子。才多大？我想过了，只要能跟他在一起啊，多大我都不在乎。可你什么都不会做，煮个稀饭能把高压锅炸了，洗个衣服滚筒飞出来了，你这不霍霍人家吗？怎么跟人家过日子？妈，您说的都是什么时候的老黄历了？小的时候的事儿能算数吗？再说了，我就不能学啊。我不想一辈子都让您照顾。你说，妈是不是挺烦的？还行，我就爱你这烦劲儿。哼，谁信呢？你烦都烦的，快躲到青海去了。那我不去。真的？假的？你觉得骗妈好玩是吧？妈，你这么想，把
这帮的不孝子女都给轰出去，一个人在家写小说多带劲呢啊！哎，我接着写。秋秋，秋秋，秋秋，赵红，赵红，我一直没跟你正式道歉，我觉得我以前有些事儿做的真的不太好，对不起了。不，你用不着道歉。我也有错，其实你说的也对。我跟袁森并不是因为这件事才走到今天这一步的。咱们俩有很多相似的地方，咱们别再吵了，和平相处吧，行吗？希望吧。妈，这都是你亲手做的？是啊。小斌穿上一定漂亮。嗯，阿姨，青姐，啊，其实我刚才就想说来着，赵磊好像已经走了。啊，他现在哪儿呢？应该还没走远。哎，怎么这样？不行，我得送送孩子。赵青，啊，哎呀，这到底上哪儿去了？这孩子，妈。他是不是已经都走了？快快，你快回去开车，咱们追他去。我先给他打个电话吧，问问他到哪儿了。他转语音信箱了，我来。喂，赵磊，我是妈呀。你这样做我很生气，你怎么不打个招呼就走了？你怕破坏气氛，我能理解，但你起码得告诉我一声啊。好了好了，小东西，到地方马上给妈联系。别等到了，就现在吧。哎呀，这孩子，你没走啊？等了半天没打着车，我到旁边买点吃的。妈，就惹你生气了吧？你还知道啊？哎，有车了，出租车。妈，我就走了。在外头自己当心啊，缺什么给家来电话，妈给你寄去。不用，一个月很快啊。走了吗？姐，到了打电话啊。放心。妈，我这么做算有意义吗？有，当然有。妈，赵磊的生活终于回正轨了，您就放心吧。夏文杰，哎呀 ，David， 哎呀，真是你啊！好久没见了啊！环境真不错啊！我呀，在报上看到你们要开店的广告，上边啊有你的名字，我就在想，夏文杰，当年那个那么柔弱的小姑娘啊，现在居然开起4S 店了。你可以打个电话来问一下吗？那我呀，还不如亲自过来看看呢。哎，哎呀，气色太好，哎，越来越年轻了。没有的事儿，你也不错。我，哎，我老都掉渣了，我知道我自己。哎，说实话，我没想到真的是你。我这一想起你啊，这脑海里还是那个当年忧郁的文学女青年。那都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儿了。我也看出来了。哎，到我办公室去坐会儿。好啊，来吧。来喝水。文姐啊，你现在这样真不错，挺难让人相信。咱们好久都没见了，今天你突然出现在我的面前，你不会光是来看我的吧？还有什么事儿吗？这是谁啊？我女儿佳佳。女儿？
艾薇，你还没告诉我，你今天来找我是为了什么？哎，倩儿，我先走了啊。嗯。哎，看什么呢？哎，你看，朱波给我发的邮件。哇哦，你还跟前男友通邮件呢？姐，你紧张什么呀？我没有。哎，你看，朱波给我发了一封邮件，他说他要来北京。什么时候？看看啊，没说具体的时间。你告诉张东吗？我干嘛要告诉他呀？你得告诉他呀！哎呀，我们刚刚在一起，张东这人本身又挺敏感的，这就是你不诚实的理由。你别拿良知来折磨我了，行不行？我都够为难的了。他可是你现男友，他有知情权。哎，我说，咱俩谁是律师啊？啊，你是不是专门来讽刺我的？我那，你看这一打岔，我差点给忘了。那个妈说明天家宴啊。又家宴啊？累不累啊？他可能是想让田丽觉得我们大家都挺关心他的。这也太频繁了吧，咱们出生的时候也没有三天一大宴五天一小宴的。这不隔辈亲吗？这有了孙子不就这样吗？可是我觉得田丽未必能这么想。唉，晨晨这事儿啊，大家心里都挺难受的。再说了，赵丽最近一直没给妈打电话，妈急得呀都快上墙了。这几天呢就顺着他吧啊。张东说那边信号不好，我觉得赵丽有机会肯定会联系我们的。嗯，我先走了啊。啊，对了，那个朱波的事儿呢，你得告诉张东啊，最起码你要跟他谈一谈。姐，那我怎么跟他说呀？随你的便了，我忙我的烂摊子去了，拜拜。那天你妈的表现呀，好极了，结果呀。他的戏服太大，一不小心啊，把龙套绊倒，直接就摔到台下去了。你说他那天穿什么？一身龙袍啊，漂亮。是啊，那身龙袍还是我自己做的呢。哎，妈，你以前演过话剧，你怎么没跟我说过呢？哇塞，这李白、唐明皇还有杨贵妃的三角恋太牛了，编剧是谁？太有才了。你问他呀，编剧谁呀？我就演了一场就不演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这编剧导演都是我，所以他呀是指望不上了。哎，你还记得你穿龙袍追公交车吗？什么？穿着龙袍追公交车？结果呀还让车门给夹住了。妈，我实在听不下去了，他还在羞辱你。行了，过去的事儿别说了，我还有工作。啊，佳佳，今天很高兴见到你啊。哎，别走别走别走，刚说一半。戴维，再见。文姐，你的女儿真漂亮。再见。记得下次帮我带碟啊。没问题。亲爱的母亲，就龙袍这件事情，你有什么想解释的吗？没有。那是第几件了？现在婴儿长得快，就咱们说话这功夫，您做的那几件他们都已经穿不了了。多做几件无所谓，这也是我当婆婆的一番心意嘛，让田丽也知道咱们大家都关心着她呢。关心人也没您这样的呀，天天这么折腾谁受得了啊？孩子们来咱们这儿一趟不方便，现在啊得让他们小两口好好自己静一静。那不行，把他们扔在家里不管，我不成了恶婆婆了？哎呦，我的好姐姐，您坐在这儿，您就是什么都不干，也没人会说您什么。再说了，田丽自己说她都能带孩子。得了吧，她第一次当妈，懂什么呀？我都生四个孩子了，百炼成钢了。你看，
这小衣服，你看看，他会织吗？哎呦，就您这点事儿，人家女孩子学着学着就会了。您这是管东管西的，人田丽心里知道了不好受。你瞎说，我就不信有人把一切都给他准备好了，他还不舒服。要我都乐死了。再说，什么叫这点事儿啊？带个孩子容易吗？不信，你带带看看。我倒想带呢。闭嘴，没带过孩子没有发言权。那毕竟是人家自己的孩子。那还是我孙子呢。哎，等，就您这几个孩子，我是亲眼看着您从小把他们管到大，您够累的。姐，您可是真累。不管行吗？你看那小青就是没管好，跑到上海去瞎折腾两年。我觉得人清静挺好的，现在总算也踏实了，还愁什么呀？就他那脾气，幸好碰上了张东。房屋已经倒塌，不少民众被埋于废墟之下，未倒塌的房屋也多数出现裂缝。姐，镇区还发生了多起火灾事故。你看这儿哪儿又震了？大约15公里之外的一座水库大坝也出现了裂缝，严重的威胁到了下游河谷地区的安全。怎么回事？这哪儿又震了？你别着急，我换个频道看看。哎呀，你快点儿！哎呀，姐，你别着急嘛。我怎么能不急呀？赵磊还在那儿呢。哎呀，我知道。这坏了，真是坏了。姐，你别那么紧张了。我怎么不紧张？你快点打听打听。给那个张东打一电话。对，张东，电话号码，电话本在哪儿呢？哎，姐，真是，不好了。说话。喂，张东啊，有地震了，快！赵雷，你知道在哪儿吗？啊？打不进去电话呀。给我。喂，喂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嗯。哎，我约了单位明天来咱家吃饭啊。妈，我看你每天都工作的，挺累的。我看你多孤单呀！你不也跟我说吗？要经常跟朋友来往来往。妈不孤单，只是妈跟 David 的关系有点复杂。有多复杂呀？他是通缉犯，还是你帮他消过脏啊？那倒没有。妈，我看你老也不跟我说你以前的事儿，我还挺想知道的。我就把戴维约来，咱们一起聊聊天，多好啊！哎，明天的事儿你可不许掺和啊，我来下厨。行，我同意了。不过佳佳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跟我一起分享我的过去，我很高兴。可是你要是想撮合我和戴维，这是不可能的。你去穿龙袍啊！嗯，小彬彬，你看他长得多像你了吧？丑儿子，看咱们一家三口多甜蜜啊，是不是？啊，老婆，你刚生完孩子，能休息就尽量多休息一会儿啊。啊，不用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嗯，我想了一下，我觉得还是帮你找个保姆看孩子吧。不用，我自己的孩子自己带。有个外人插手，出了什么意外怎么办啊？哦，能出什么意外啊？大夫不都说了吗？咱儿子现在跟正常孩子没什么区别。可他还是一个早产儿。好，你带啊。哦，对了，妈说明天晚上家宴，你就别安排别的事儿了。我不去了，你自己去吧。你不去？天天家宴太累人了。你替我跟妈说一声，就说我在家里带儿子。妈这么做都是为了咱们俩，你要不去不就没有意义了吗？天天这样谁受得了？要真为了咱们俩，就让我在家里歇歇吧。妈也是一片好意嘛。可她给我的压力太大了，隔几天就去一次，隔几天就去一次，所有的人看着我都是一脸同情，一副嘘寒问暖的样子。有什么用呢？有什么意义呢？只能让我不停地想到赵晨。老婆，
话不能这么说，大家这么做不都是关心我们吗？我也知道，可是你妈根本就不相信我。我妈怎么会不相信你呢？尿布要她买，奶粉要她送过来，她恨不得连尿布都自己来洗。那我呢？这是我自己的孩子，我可以照顾的。可他就是摆出一副你已经弄死了一个孩子，你连这个也保不住。老婆，姨，我确定妈绝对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肯定误会了啊。他也许是好意，可我实在受不了了，你知道吗？其实妈心里也不好受，你想，毕竟是他亲孙子，而且赵磊又去了青海，好几天没打电话，可能他心里有一点紧张，所以紧张，紧张就可以来折磨我吗？我是降压药啊！丽丽，能不能别闹了？我闹什么了？好了啊，妈不是不信任你，可能她表达的方式和你想要的有一点出入，啊，这样，明天我跟妈好好说说，让她以后不用这样，好吧？赵涛，其实。没事儿，好了啊，不哭了。我喜欢一回家就有暖洋洋的灯光在等待，我喜欢一起床就看到大家微笑的脸庞，我喜欢一出门就为了家人和自己的理想打拼，我喜欢一家人心朝着同一个方向眺望，我喜欢快乐时马上就想要和你一起分享，我喜欢受伤时就想起你们温暖的怀抱，我喜欢生气时就想到你们永远包容多么伟大，我喜欢旅行时为你把美好记忆带回家，因为我们是一家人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缘才能相聚，有心才会。